最近火爆外网的中国狗王，听说了吗？老外都叫它查尔斯国王。但你知道吗？这只狗王的血脉之源就来自我们贵州下司古镇。网友们盛传，狗怕下司，人怕上司。谁能想到下司当地其貌不扬的土狗，竟然是中国唯一被国际公认的世界级猎犬品种，位列世界3大名猎犬之一。纯种下司犬长得特别有辨识度，叫五红一白，鼻子、眼睛、嘴巴、耳朵都是红色，只有毛是白色的。还不算纯种的狗王，只延续了部分血脉，就已经战力十足，可见下司犬种的厉害。居住在下司的苗族人在古代就有养狗和打猎的传统。下司犬最初是苗家人专门养来看家打猎的得力助手。别看下司犬长相憨憨，战斗力绝对爆表。下司犬在面对比它们体型大好几倍的野猪面前都从不怯场，甚至还敢和眼镜蛇搏斗。民国时期，下司犬被军犬训练专家发现比德国牧羊犬还能打，于是进行了专项特训。一次偶然的机会，下司犬漂洋过海参加国际猎犬大赛，在比赛上一战封神，直接拿下季军，从此跻身世界名列，与阿根廷杜高犬、英国波因达猎犬位列世界3大名犬。